人族国王亲自出征，率10万大军兵临摩尔之森，是要将其夷为平地。一个黑色身影凌空而至，这是马林菲森这片森林的守护者。 笑话！我堂堂国王岂会听命于区区魔物？国王身后的士兵也是一阵哄笑。随后，国王轻描淡写的下令， Bring me ahead. 士兵们拔出兵刃，气势汹汹向前挺进。却不料一阵地动山摇，无数树枝巨人破土而出，他们牵着野猪，手持长矛，向来自地狱的骑兵。马林菲森冷冷一瞥，帝王之息浑然天成，他挥舞着巨大的羽翼腾空而起。 脚下两军正面冲锋，他破风而去，以及其灵力之势横扫千军，巨树骑兵以挡时，刀刃无伤其分毫，盔甲无妨其屠戮。而马林菲森婉军从中直逼国王而去，将其直接掀翻下马。士兵暴怒，冲来护驾，而马林菲森聚意一挥，狂风涌动。他来到国王面前，吼道：“滚出我的领地！”国王下意识抬手一挡，竟将其推开数米。钢铁拳套在其胸口灼伤出渗人血印。人族士兵趁机拥护国王四下溃逃。 回去后，国王重伤难愈，没几天活头了。他率兵攻打摩尔之森，是因为传说中摩尔之森遍地珠宝金银宝石，想讹软石一样低贱。如今他虽亲眼见识了摩尔之森的可怖，却更加坚定了想要攻占他的决心。如此魔物，一日不除，寝食难安。国王下令召天下勇士斩杀魔物，攻城者亦不登天，取公主即王位。于是深夜，一个男人悄悄造访了摩尔之森，马林菲斯降落在他身后，说道：“好久不见。” 马林菲森年幼时是个热情爱笑的姑娘，会给折断的树枝疗伤，会跟森林里的其他魔法生物打成一片。所以，当他第一次见到这个被树枝巨人逮住的闯进森林偷宝石的人类小贼时，只是叫他归还了宝石，然后就送他出了森林。受惯了牵绊的农户男孩，甚至被美丽的仙子表达感谢，并与他握手道别。可手上的钢铁戒指将他灼伤。见状，他二话不说就摘下戒指丢了出去。也正是这一幕打动了马林菲森。 这枚小小的戒指已经是男孩为数不多的所有物。那之后，男孩就像来找马林菲森玩，两人相处愉快，并在日复一日的相处中日久生情。16岁那年，男孩教会了马林菲森什么叫做真爱之吻。可随着年岁的增长，男孩逐渐有了野心，他前往国王的城堡某一条辉煌大道，再也没有回来。时隔多年，马林菲森也没想到还能再见到他，于是割据的马林菲森哪懂得人心险恶，还以为是浪子回头。 猎人重逢自然是腻腻歪歪，然而一口烈酒下肚，他就迷迷糊糊倒在了阿龙的肩上。确认马林菲森睡着后，阿龙掏出了刀子，他内心天人交战，万般挣扎始终没能下得了手，于是他拿出一道钢铁锁链，把他引以为傲的巨大羽翼生生绞下。等第二天，马林菲森从迷药中醒来时，只觉得身后剧痛不已，一腔真心换来爱人背叛，痛失双翼，永别蓝天，崩溃、痛苦、绝望。 他捡起一根树枝，在手中化成拐杖，一步一步跌跌撞撞。原来只需要一挥翅膀就能到达的距离，现在却要走很久很久。他在森林附近的农田里发现了一只被猎人逮住的乌鸦。马林菲森随意的扬了扬手，乌鸦却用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大，直接化成人形，吓得猎户屁滚尿流跑了个没影。乌鸦为了报答马林菲森的救命之恩，甘愿奉他为主，成为他的翅膀、他的眼睛、他最忠诚的奴仆。与此同时， 阿龙已经抱着马林菲森的翅膀回到城堡，告知国王魔物已除。国王大喜，于是履行承诺，阿龙如愿登基，与公主喜结良缘，受万民朝拜。乌鸦蹲在窗框上，看到一切，回去禀报。他握着拐杖，一步一步走回森林，身后气流汹涌，将狮墙斜接碾碎。漫天烟云瞬间笼罩了整片森林。马林菲森自立为王，受树枝巨人拥护，森林众生敢怒不敢言，只能臣服。一年后，王后诞下一女。 阿龙大赦天下，举办盛典与普天同庆。三个魔法仙子特地赶来为小公主送上祝福。第一个仙子说：“小公主会天赋过人。”第二个仙子说：“小公主会永远快乐。”第三个仙子刚要开口，猛烈的怪风席卷而至，阴影中一个手持拐杖的身影步步走来，是马林菲森。他说：“我也有祝福要送给小公主。” 阿龙心中咯噔一下，下意识想阻止，但马林菲森已经走到摇篮跟前，手指一弹就把仙子们直接掀飞，然后他缓缓开口：“公主一定会在美好中成长，但是她会在16岁之前被纺车刺穿手指，永远沉睡。”阿龙不停地乞求，甚至屈下她高贵的膝盖。马林菲森才施舍般改口：“阿龙当时陷入绝望，世上有没有这种东西，他最清楚了。 之后，阿龙派兵收缴了所有纺车，将其丢进城堡内最深的地窖，集中销毁。
并将小公主秘密托付给三个魔法仙子，庇佑公主安全度过16年零1天。阿龙恨自己当初没有直接杀了马林菲森，又派出精兵攻打摩尔森林。马林菲森直接竖起荆棘，将森林整个封闭，隔绝一切入侵。这荆棘坚如磐石，不惧烈焰，让一众精兵束手无策，只能留下来打持久战。另一边，三个仙子把小公主带到一个荒无人烟的丛林，打算将其悉心抚养长大。可一转眼，他们就将小孩子忘在了门外。乌鸦从摇篮上飞走，于是很快，马林菲森亲自造访了这里。小公主听不懂，只知道咯咯笑。马林菲森骂骂咧咧地离开。可与世无争的仙子真的会带小孩吗？孩子饿了怎么办？拎两条大萝卜放到他身上，那给你。暗处的马林菲森一阵无语，这小孩怕是迟早让他们玩死。于是乌鸦在马林菲森的默许下成了小公主的御用奶妈，而马林菲森自己闲来无事就用魔法捉弄里头的三个仙子，日复一日乐此不疲。小公主追着蝴蝶朝着悬崖跑去，马林菲森饶有兴趣地看热闹，却又在最后一秒施法将其救起。往这边触摸太轻的结果就是小公主发现了他，马林菲森故作严肃地赶他走，可小公主根本不怕，反而将他一把抱住。公主一天天长大，开始对外面的世界感到好奇，这面庞大的荆棘墙后面是什么呢？突然出现的神秘少女引起了士兵们的注意，这难道就是马林菲森？他们拔刀向前逼近，而真正的马林菲森手指一点，乌鸦变身恶狼从树丛中冲出，吓得士兵们转身就跑。而迷雾中一个头顶恶魔之角的身影显现，马林菲森抬手，油光萦绕间，士兵们被全数托起，在半空中颠来晃去，兵器头盔掉了一地。马林菲森更强了，也更杀伐果决。解决了这些不知死活的士兵后，马林菲森带着被自己施法沉睡的公主进入了荆棘墙内。公主醒来时，看着陌生的一切，一点都不怕，只觉得新奇惊喜。马林菲森走过来，公主一眼就认出了他，她高兴极了，问道：你就是从小一直守护我的仙女教母吗？马林菲森对少女的热情无所适从，一抬手又把她沉睡。深夜，公主再次醒来，在马林菲森的陪伴下，第一次认识了这个神秘国度。调皮的精怪冲她扔泥巴，公主就立刻跟他们打成一片，你来我往。直到有一坨泥巴不慎丢到了马林菲森脸上，精怪们吓坏了，乌鸦还在笑，于是她也被泥巴扑了个满脸。再有几个月，公主就要16岁了。深夜，马林菲森来到公主床前，想要撤回诅咒，可根本没有用，一切都已经无法挽回。对此一无所知的公主对摩尔之森异常着迷，她很喜欢马林菲森，恨不得整天黏着他。今天是他16岁生日，她许愿搬来跟马林菲森一起住。马林菲森同意，公主就高兴地跑回去收拾行李。途中偶遇一个迷路的邻国王子，两人攀谈了一会儿，擦出一些小火花。乌鸦激动得要命，公主的真爱会是他吗？马林菲森却不信，真爱根本不存在，这也是他当年那么诅咒的原因。这边公主告别了王子，跑回偏远丛林中的家，却意外听到三个仙子在为他的突然失踪而争吵，激烈言辞间暴露了他的身世。公主不敢相信，她却质问马林菲森。马林菲森知道这一天迟早会来，所以并没有隐瞒。公主伤透了心，独自一人跑回城堡。阿龙暴怒，直接下令将公主锁起来。为什么他会提前回来？阿龙感到一阵恐慌，加派人马在城堡外竖起钢铁荆棘。而另一边，马林菲森病急乱投医，在树林中找到邻国王子，直接将其沉睡带走，快马加鞭赶往城堡。与此同时，被关在房间的公主趁着侍女开门的空隙冲出房门，她听见一个古老的声音在呼唤她的名字，像受了蛊惑一样朝声源处不断靠近。诅咒的力量打开了封禁的地窖铁门，公主走进去，一架纺车在萦绕的绿光中恢复原样，然后一切都如诅咒所说，她被扎到手指，陷入了永远的沉睡。诅咒生效，马林菲森感觉到了，心中一阵悲悸的同时加快了赶路速度。在小心翼翼地在钢铁荆棘中穿行，稍有不慎就会被灼伤。马林菲森有惊无险地进入了城堡，打晕几个守卫后把王子唤醒，丢到了公主房门口。此时三个仙子就守在公主床边，他们打开门看到王子，直接把王子抓了壮丁。可王子深情一吻下去，公主没有丝毫变化，于是气愤的仙子们又给他丢了出去。马林菲森也陷入绝望，他早说了真爱根本不存在。马林菲森来到公主身边，流着泪忏悔，然后在她额头轻轻印下一吻。乌鸦也有些难过，小公主是马林菲森世界里唯一的光，这束光消失了，那她又要重回黑暗了。 Hello Godmother。 真爱之吻，谁说一定要是爱情？马林菲森刚刚说的话公主全都听见了，而此刻能够醒来也已经证明了一切，所以
他原谅他了。马林菲森带着公主悄悄往外撤离，走到大厅时，一张巨大的铁网从天而降，将马林菲森整个压倒。他痛苦嘶吼，下一秒，无数身穿铠甲、手持利刃的士兵涌出，公主扑过去想救人，却被士兵一把掀开。马林菲森强撑着捏了一个法咒，乌鸦瞬间变成烈焰巨龙，一口龙焰拉回战局，现场一片混乱。乌鸦叫公主避开，公主只好暂时先躲进旁边的房间。在这个房间里，公主发现了玻璃橱窗里一对被锁着的巨大翅膀，翅膀躁动着，像是感觉到了主人的气息。公主猛然反应过来，摩尔之森所有精灵都有翅膀，马林菲森为什么没有？也许他曾经是有过的，只是被人偷走了。公主一把推倒了橱窗，去吧，回到你主人身边。与此同时，马林菲森和乌鸦也陷入劣势，因为钢铁的压制，马林菲森魔力受限，连带着乌鸦变成的巨龙都战力不足，他已经黔驴技穷了。国王终于显身，他满身铠甲，只露出一个眼睛，可见他为这一刻到底准备了多久。他狠狠地把马林菲森掀翻在地，一把拔出长刀，是时候了结了。马林菲森如火新生，魔力瞬间充盈，战斗力直线飙升，乌鸦也再次崛起，战局瞬间逆转。马林菲森想要冲破这个满是钢铁的屋子，国王的锁链也不放过他。马林菲森干脆拖着国王直接冲出窗户，空降到城堡最高点。马林菲森想杀了他，可他是公主的父亲。于是马林菲森收手转身，受不了国王扑来偷袭，两个人一起跌下高楼。可马林菲森是有翅膀的呀，就这样国王死了。故事的最后，马林菲森统一了两族，并拥护公主成了两族女王。电影结束。这就是电影《沉睡魔咒》的故事，根据童话故事《睡美人》改编而来，人物形象更加丰富，剧情更加生动合理，特效良好，情感真挚。口是心非的仙女教母，你爱了吗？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关注电影金山角，观看更多经典电影。